是渣打银行抢案，48小时内侦破。7日下午3:20，银行关门前，抢匪头戴安全帽，穿着厚外套，手里拿着一叠传单走进银行，对着保全假意发送，突然喷出大量胡椒粉。保全向后眼鼻中招，抢匪掏出西瓜刀挥舞，作势砍人，接着转头冲向柜台。两名女行员超级机警，动作一致，按下警铃。歹徒打不开柜台抽屉，作罢转身逃逸。歹徒从骑乘机车啊，沿路啊绕行之后逃离。逃离之后，在变换搭乘多项交通工具以后，下车之后有换装，包括脱掉外套。强盗未遂，歹徒连续变换交通工具，偏偏路口监视器拍下他抢后变装，换上衬衫、薄外套、布鞋，明显和行抢时装扮不同。但因为心虚，不断观察是否被镜头捕捉身影，反而露出马脚。他大概积欠有100多万的债务，包括亲友、银行的借贷，以及有向钱庄有借贷少额的金额，那因为被债务所逼啊。49岁黄姓抢匪是港人第二代，来台约30年，落地生根，娶妻生子，也取得身份证，工作地点就在中山区小有名气的茶餐厅，月领台币55,000元。案发后，嫌犯拒绝透露钱都花哪里去，老板也不知道黄姓员工居然犯下抢案，以为计划缜密，天衣无缝，败在台北市建制完整的监视器。记者陈维轩、张乃俊台北报道。